姐姐话上次落嚟嘅御膳系御膳房特别因应寒燥嘅天气以药材入膳而做成嘅，听讲有滋补嘅奇效。加上我哋两姊妹咁耐都冇坐埋一齐，姐姐今晚真系要食多啲啊！如果唔系皇上赐嘅一席饭菜，你以为我会同你坐埋一齐咩？咁当然啦。 要姐姐食以纯所搭嘅餸菜，以纯事先总要上啲法子嘅。啲餸菜咁补嘅话，你自己又唔食？长幼有序，以纯虽然系贵人，但系始终系妹妹，姐姐当然要食先啦。姐姐，乜你冇胃口咩？白兰，加啲热酒，先暖暖个胃再讲啊。酒。 都系皇上赐嘅。如果姐姐连酒都唔饮嘅话，今日实在太不敬啦。贵人见谅，主席嘅从来滴酒不沾，不如呢杯酒就等安膳。呢杯酒轮到你呢个落头饮嘅咩？你唔好再同我嚟呢一套啊！你以为你自己乜嘢啊？四大金刚门神护法啊！就算我真系有酒度落度，你补多一杯，你补多第二杯、第三杯咩？承乾哥系紫禁城嘅地方，你以为你想只手遮天再遮得到啦咩？ 叫天不应，叫地不闻，咁就够啦。刚才还能言善道的，怎么这会儿一句话都没有了？娘娘恕罪，恕罪。 你坐错什么了？不就是喜欢在皇上面前晃你那双爪子吗？我娘娘，娘娘，这梳子您要是不喜欢，就赏给奴才吧，丢了怪可惜的。松枝姑娘，外面的药罐子里还炖着娘娘的坐胎药呢，你去看着火啊。娘娘别生气。 皇上只是随口夸了一句，能有什么呀？娘娘要是真的生气了，那皇上知道了，这要真生气了。现在连本宫身边都出现这样的狐媚子，嘴快伶俐，没事还晃荡你双爪子。娘娘，这宫里的女人，哪个不是给皇上看的？娘娘在意皇上没错，可是眼下娘娘刚刚复宠，就算皇上真的喜欢宋枝姑娘，你也要装得大度些。 不要让皇上觉得您嫉妒，不能容忍。爪子，爪子，爪子，没事还晃得你双爪子。郑贵人，呢碗燕窝系皇贵妃娘娘想赐俾你。我唔会食。 你睇你身体虚，只会咁容易出冷汗。食补品对你身体有帮助。郑贵人，皇上已经免我嘅罪，我而家怀有孕中，你唔好乱嚟。你仲想利用皇上嚟压我？当初若非本宫看在翠嬷嬷份上救咗你，你会有今日。 你想点啊？当日你害死崔嬷嬷嘅时候，就应该要知道本宫会点对你。系我害死崔嬷嬷，但我会多烧医治俾佢多做好，先沟渠原谅我。咁仲有皇上同大哥，皇上对你有再做之恩，你竟然害佢沉沦毒海，大哥尚在强暴，你竟然要佢命赎火海，如此柴胡之心，结果不顺。 本宫今日就替天行道，系害罪大我嘅，但我嘅孩儿系无辜，我求下你俾我生佢落嚟，等我报答完皇上嘅恩德，先再处死。等你生完就太迟啦，况且皇上有大哥就已经足够。
原来真正要杀我嘅原因系因为他。佢发生咩事啊？怕就只系怕咩都冇发生过咁解咯。我都一早估到，琴晚系你整蛊做怪。皇上有翻你个牌子，你系有瞓过龙床，但到头嚟皇上连掂都冇掂过你，咁你又怪得边个啊？算啦，我哋唔好喺度同佢嘈啦。我哋入房先，你讲俾我听咩事，我哋先再算啦。讲俾你听又点啊？就算你衣衫解尽喺养心殿守候，我都一样有本事令到皇上唔踏上龙床一步。就凭你呢个奴才所谓嘅鬼主意，就可以将成个局势扭转，不自量力。点啊？好嬲啊？好唔抵？咁点解仲唔喊啊？我就系睇下你啲眼泪忍得几多次。点啊？好嬲啊！好唔抵，咁点解仲喊啊？你想再见边个家人？你阿爹、你娘亲、你大哥，定系嗰个同你生得一模一样嘅孖生妹妹啊？你想点啊？本宫仲可以点？二十年前佢哋已经全部死光死尽，一个不剩。你杀咗佢哋？你一早杀咗佢哋！你呢个反面点样去杀人凶手？杀人凶手系你！佢哋全部都系因为你而死，唔系你害死先父嘛？你阿爹就唔会被腰斩而死。你大哥同大嫂好啲，可以死埋一齐，不过就两尸三命，因为你。你大嫂腹中的孩儿赶不及出世了。公公不要再说了。你个孖生妹妹被掉入井里面，活活浸死，死不瞑目。够了。是你一家灭门不得好死，都是因为你。够了都说。出去。因为你而死，腰斩而死，不得好死。死死死死。臣妾叩见皇上。无需多礼。只系皇上，皇上，求你救下小格格。无论如何，你都要救小格格。小格格，佢究竟咩事？臣妾昨晚见到落咁大雪，担心小格格会有事，所以就去阿哥房嗰度睇佢。点知佢成晚都冇醒，佢仲咳得好紧要啊！咳完之后咧又瞓翻。臣妾好惊啊！臣妾知道小格格一向身体都唔好，皇上你快啲救下佢，你即刻传孙大人入宫啊！皇上只要小格格冇事，臣妾无论点都冇所谓噶。皇上，如妃，格格断咗气，死咗。断咗气？唔会噶！我头先抱佢嚟嗰阵时，我都仲听到佢呼吸声嘅。佢昨晚咳得好紧要噶，佢咳到连把声都沙晒啊！你摸下，佢咳得仲暖噶，佢咳只手仲暖粒粒噶，你摸下佢点会有事啫？佢系唔会有事噶，你快啲救佢啊！但系佢真系死咗啊！佢心脉都冇跳啦，小格格唔会死噶，小格格唔会死噶，小格格，小格格，小格格。参见贤妃娘娘、丽妃娘娘。本宫来探望妹妹，你为何来打扰？司职房为丽妃娘娘送衣裳来了。
这一些才是刺绣吗？你绣什么凤凰？还是去打金片造鎏金好了。你也挺像鎏金的，表面是金，其实里面只是铜呢。表面是主子，骨子里依然是。你打我！打你就打你，还要挑日子吗？我去告诉天帝。打你就打你，还要挑日子吗？皇上今儿是留宿养心殿，还是召醒安贵人？是不是皇上留在碎雨轩了？是。你不是说那个贱人一直婉拒皇上吗？奴婢也只是听说，后来不知道为什么又肯了。贱人就是矫情，装模作样的勾引皇上。贱人就是矫情，贱人就是矫情，贱人就是矫情，贱人就是矫情。自从一入宫，她就是高高在上的大清皇后。她一年的宫分有1000两，本宫少她400两。长春宫用金器，储秀宫却只配用银器。她用一架，本宫用一丈。就连逢年过节，本宫也比她少好多的赏赐。他一年的宫分有1000两，本宫少他400两，本宫少他400两，本宫少他400两。混账！小小一个如妃，胆敢在储秀宫胡言乱语，为他人作假！来人！来人！到底皇后娘娘想叫什么人来？是不是叫人来查清楚，假装报名闯入养心殿那几个阉人到底是来自何处？还是想叫人查明白，为何承乾宫中所有门窗无故被人封住，以致众人身在火海而不能逃逸？究竟是何人所为啊？这么多年来，你都与本宫处处作对，好大的胆子！是又如何？是娘娘认为如月不配呢，还是娘娘您现在害怕了？人老了就要认命，诡计既穷，侍卫如愿就要认输。您放心，这个后宫一向就只有您跟我在斗，以前是，现在是，以后也会是。娘娘您往后的日子最好想清楚，如果再为我钮祜禄如月头痛更好。人老了就要认命，诡计既穷，侍卫如愿就要认输。人老了就要认命，诡计既穷，侍卫如愿就要认输。人老了就要认命，诡计既穷，侍卫如愿就要认输。这个后宫一向就在斗，以前是，现在是，以后也会是。斗斗斗